林里。但是这个拍撞书的瞬间还是很清晰，清晰的记录我撞书。加拿大过去的时候，在那放烟火。对。然后是来这看烟火的人，看完了之后，然后晚上回去到两点，还要开会。你说开个会多少个小时？Thank you. Enjoy.那个是不是那个啥呀？蹦极啊？不是，那就是个观景。哦，就是个观景台。他那边要建一个，因为美国那车如果不伸出来，他看不见啊。什么意思？他那要不伸出来点，他看不见瀑布。哦，哦，美国那边就很坑了。所以那边的都是在美国那边吗？对，那整个瀑布都在美国那边。所以他们能看，他们就是在有瀑布，但他们看不好。对，他们看不到那边那个。哦。那个看不到。人工前面有个地方，可以从侧面看。如果不坐船的话，从正面就看不到。啊，但这个船这样不相当于开到了美国边境了吗？对。跳船下去过去。走啥线？飞机票飞加拿大，把挪过去。把之前那个蓝色的那个衣服带走。这个河道冬天应该都结冰吧？直接走过去。墨西哥跟加拿大是免签的，从墨西哥直飞加拿大，然后从加拿大直接走冰面过去的。爱的是你不知道是什么，是估计跟旅游业息息相关。这是不是汽油啊？汽油的产物、啊？不知道。可能是跟我觉得跟汽油有关。不能用点环保的材质吗？
电哦，需要中国的那个电动船、电动 cruise 出来。我最近买除草机就电动的，国产，不是国产，但是中国牌子。除草机电动的。对。那它能够吗？啊？够，功率够。中国做电动这块比较屌。压力大。是啊。院子太大了，搞不过来了。院子太大，搞得很累，我们那个房东他爸，你把搞院子能搞一天。对，好累。都搞一天没了。赶紧把左边站。你看那大路牙，看那车。嗯。他俩是跑那边去了。Excellent。那我帮你拿，让我帮你拿。你帮我拿这个吧。你想拍照吗？我不想拍照，我想拍视频。这怎么拍啊？已经开了，一直开着。这我怎么知道我拍的视频？你小心点，你手机别掉了啊！你两个手拿着，两个手拿着。我那边是船头，我们
边了。好多鸟好多，对，这边好像很多。
这边是不是带下来有鱼啥的，他们在这儿吃。
钱来了，我靠！是的。
secret resources. We sincerely hope that you enjoy the gorgeous performance. As we approach the dock, please do not move over the vessel and refrain from using the stairs until the rest of the stairs. Oh, 对面那个 Made of the Mist， 这是 Hall Blower。哦，到了。